学习般的收获，讲，勇于承担，为众生服务。此次学习班已经结束了，这是道场第一次对外办班，学生也是第一次经历这样的办班活动，让学生切身感受到自己正在朝着本师释迦牟尼佛义务教学的道路前进着。深深地感到，终身学释迦佛，走释迦路。这句话不再空洞，因为我在为这个事业付出努力。这是我们大士格，也是我们每一个佛弟子共同的事业，是以实际行动为佛法证明。佛教是佛陀教育，寺院是学校。活动的前期，学生负责学员的后勤服务工作。最初只是打扫一下房间，后来发现大家的床铺有些凌乱。细心的观察，这是因为房间有些拥挤，没有放置衣物的柜子，所以大家的睡衣没有地方放，学生就把多余的床拆走，放置了一个柜子给大家放衣服。学员们都很配合，将自己的衣服放进去了，整个疗房整洁了很多。后来发现大家的行李箱没有东西盖。30天后，大家的行李箱会落上灰尘，就想找一块布把它盖上。于是学生就去找布，虽然找到了，但是布不够大，需要把它缝起来。找到了一位会缝纫机的师兄，学生请他帮忙缝一下，但他也很忙，有很多事情要做。于是学生想起了上印下信法师和馆长的教诲，什么都要会，要勇于担当，多为大众服务，不会的就要向人请教。师父上人什么都会，你们不是要继承师志，学习师父上人吗？于是学生就向这位师兄请教如何踩缝纫机。第一天学的时候，心里有点着急，踩得有些快，掌握不好就很容易倒针，把缝纫机的线都搞乱了。后来慢慢的踩，找到了一点感觉，缝纫机的旋转有一定的规律，要顺着它的节拍，就不会倒针了。拿着废布条练了一段时间，自己就开始缝。首先量好需要的尺寸，然后在布上画出来，开始剪裁。剪啊剪，小心翼翼地把2米长的布剪好了。拿起来一看，还是波浪形的。正好这位师兄过来了，学生就向他请教，怎样才能把布剪直？他告诉我，要抽丝。从来没听说过，赶忙就问他怎么抽，请他做示范。把布剪一个口，然后从布中抽出一条线来，沿着这个痕迹去剪，就很直了。当时很欢喜，因为学生体会到了向人请教的可贵，可以少走很多弯路。这要让我自己想，怎么想都想不出这个方法来。难怪法藏比丘要历经5劫，
遍参一切佛国。见完之后，开始缝。起初缝的七扭八歪，缝到第三块布的时候才比较直。海贤和尚说：“想当和尚，会当婆娘，意思是要学会照顾人，要多付出，多为众生修福报。”师父上人说：“没有福报，不能弘法利生。”有一次，馆长分享他初学佛的时候做光盘，在那个年代，大陆的法宝很少，很难得到。他就买了很多的刻录机，放在地板上不停地刻盘，自己很少休息，常常都是累了就睡在了地板上，供养很多大陆的道场。学生感受到了馆长那一颗真诚为众服务的心，忘却了自己。学生一定牢记馆长的教诲，勇于承担。乙，一定要谦卑做人，低调做事。最近上映夏信法师经常通过一些实例教诲我们，一定要学会谦卑低调，这才认识到了谦卑的重要性。往往一些人的失败都是因为为人处事不够谦卑低调。个人的成败是小事，但是我们身为佛子，身为师父上人的弟子，将来要弘传正法，那就不是小事。我们的言行不够谦卑低调，很有可能会给正法带来灭顶之灾。所以说话处事要看场合，要看周围的环境。在当今社会要谨小慎微，这才明白了人心为微，道心为微。印信法师与馆长在言谈之中就透露出了这种观机的能力，让学生敬佩不已。那是放下个人名闻利养后显现出来的真实智慧。放下一分，智慧就透露一分；放下十分，智慧就透露十分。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但因妄想分别执着而不能证得。丙，举头三尺有神明，要信佛。通过两位大家长的教诲，也让学生感受到了举头三尺有神明。过去意识之中对护法神很模糊，从来没有想过他们会帮助自己，也没想过自己做得不好他们会惩罚自己。别人提及护法神，自己也从来没有反对过，可以说对护法神比较麻木吧。从前很想得到别人的帮助与支持，自己的心才比较安，很想得到别人的认可，现在才意识到这是自己名闻利养的心在作祟。别人的认可是假的，对得起自己的良心这是真的。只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人不帮我，护法神也会帮，佛菩萨绝对不会舍弃我。心行正不正，佛菩萨护法神都在看着呢。所以现在对佛菩萨的信心增加了很多，心也安了很多，同时自己也应该提高警觉性，
心行不正，佛菩萨原谅我们，但护法神会修理我们。学生在为学员们做后勤服务的时候，发现大家刚来的一个星期都不会叠被子，疗房不够整洁，就想用什么方法才能把大家的积极性调动起来，让大家能把经教落实在生活之中呢？想到要用照相的方法，让他们看一看有哪些好的地方，哪些不好的地方，自己还拍了几张照片。可是心想，上面的领导也没有这样的安排，照相也是白照了，就没有继续做下去。学生只是有这样一念心，没有想到后来负责此次活动的师兄真的安排学生为学习班的学员拍内务照片，并让学生负责给大家解说哪些地方可以保持，哪些地方需要改进。第一天学生准备了一些做得好的照片和需要改进的照片，可是没有想到做得好的照片才说的几张，时间就到了，结果做得不好的照片就没有说，反而大家都非常积极的做内务。第一天拍照时，感觉自己好不容易找到他们几个内务的优点，心里还在打鼓，也不知道明天还有没有优点可以拍。没有想到从第二天之后，大家的进步越来越大，后来他们的优点太多太多了，说都说不完，照片也看不完。早晨洗漱后用过的洗手间擦得干干净净，物品摆放得整整齐齐，连坐便器都非常的干净，水桶上面都用盆子盖起来。一个疗房十多个人，能做到洗漱间像是没有人用过一样。他们的行动深深地打动了学生的内心，学生感觉到这绝对是佛菩萨的加持，一切的一切都是佛菩萨安排的，真是预料不到的。首先是负责人的安排，然后是阴差阳错的只说了学员们的优点，无形之中调动了学员们的积极性，他们那种超乎寻常的积极性真的是佛菩萨的加持，坚定了学生对佛菩萨的信心，坚定了学生对师父上人教诲的信心。人是可以教得好的，而且是很好教的。在此期间，学生没有说他们不好的地方，都是鼓励。从第一天，在30多位学员之中，只找到了一个被子叠得好的，到最后，大多数人都叠得非常好。这是隐恶扬善的力量，这是榜样的力量。一个人做得好了，就可以影响很多很多的人，带动团体的氛围。这也是师父上人教诲的力量。这些学员们真的是菩萨，他们生动地将师父上人的教诲，将佛法与传统文化的魅力给学生表演出来了。感恩佛菩萨的加持，感恩师父上人的教诲，感恩上印下信法师
和馆长举办此次活动，感恩师兄们一个月的付出及陪伴，感恩学员们的配合与表演。活动中有一次自己的毛病习气发作，给师兄们带来了紧张的气氛，对不起，我一定要努力忏悔，把自己的毛病习气磨平。以上是惭愧学生开诚法师粗浅的学习报告，错误之处请求尊敬的师父上人、诸位法师、诸位大德同修慈悲批评指正，学生乐意接受，至诚顶礼感恩。阿弥陀佛，恭祝师父上人法体安康，六时吉祥，法喜充满，光寿无量。好，我们听了开诚法师的报告，正好啊，我们时间也到了，很难得。总的来说，学习班有必要多办。确实对同学有好处，而且还能够帮助一些初入佛门的人增长信心，建立愿心，所以利益很多，平常教学讲经，如何能够把它落实在生活，落实在工作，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学习班就是个好办法，好方法。这个方法值得推广，能够启发很多同学。那另外呢，澳洲净宗学院悟权法师，他有问题，今天时间到了，我希望全师把他写出来的时候传给我，下一堂课我们再互相学习，这个是不是听得是的？好好好好。